戴着很酷哎。好，嗨，我是郑怡农。那个，对，我是一个唱歌的人。那今天很开心、很荣幸来到这边跟大家分享。我想，可能现场有一些人有听过我之前各式各样其他的讲座，有各式各样的主题，在各式各样的场域。那我在表演的时候，在台上的时候，基本上也是话多的，这样就是可能把我人生的话都放在舞台上这样子。所以我在想，我今天可以带来一些什么比较不一样的东西，就是可能我之前比较少分享的东西。那刚刚好呢，其实从去年底到今年，就是蛮对这一段时间我就是整个演出的重心，就这是一个很努力规划出来的东西，就是从去年底开始日本，然后今年是新马、香港、韩国等等的，陆陆续续的跟国外的单位有了一些合作，然后去演出。那这些演出呢，也有各式各样的，有音乐季，有专场的表演等等。所以我今天会跟大家分享这个部分，但是这个部分不仅仅是在分享说啊，就是表演的经验为何，而是身为一个歌手，同时是带着自己的创作，然后这些创作呢，他们其实承载了一些我个人的价值观，我个人对于台湾这块土地的想法，还有我个人对于语言这件事情、对于文化这件事情的想法。我把这些东西跟我的演出怎么去做结合，然后去跟国外的听众，还有不同的国外各式各样的 artist 做结合，做交流这样子。对，那然后我今天的简报就是相对的就只有文字这样子，但我就用讲的啦。那个因为我觉得时间哦，先跟大家讲，就我通常讲座或是讲唱呢，都是一个半小时起跳这样，所以半个小时对我来说是一个很大的考验这样。对，所以我今天就是要非常那个利落重点化这样子。好，哦嗨，我是郑怡农。专辑概念分享是吗？好，等一下，我先看一下一张是什么。哈，好的，明白了。好，我先跟大家迅速的自我介绍一下，以防就是现场可能有一些人是第一次认识郑怡农这个人这样子。我就如同刚刚主持人的介绍，非常感谢，就是我除了是唱歌的人之外呢，我也有做一些文字的创作，还有在一开始的时候其实是以演员的身份出发。我刚刚在后台见到生豪哥，很高兴跟他拥抱了一下，因为我的第一部电影就是跟生豪哥有一些对戏这样子。然后那时候是2007年，我非常的嫩这样。那所以这是一个很开心的又再次的见面这样子。那个时候呢，开始因为在我的第一部电影里面呢，同时我也有自弹自唱五首歌，那这些歌他们有收录在电影的原声带里面，那部电影叫《夏天的尾巴》。所以在那之后进行了一系列的宣传，那在这个宣传的过程之中呢，我带着我的这五首我写出来的歌，我突然间，虽然我非常的害怕，因为我面对镜头或是什么的，我好像比较自在，我反而是站在舞台上真的面对面跟大家眼神交流的时候，我会就是很不知道该怎么处理这个部分，所以我只能用我全身的力气大声的唱歌这样。对，那以前唱歌就真的很大声这样子。那在虽然是这样子的状况，可是一边却不断的一而再再而三的重新回到音乐的舞台上。然后在那个时候呢，我的机缘导致我的环境比较是就是很独立的环境这样子，就是以台北在师大埔城街有一间叫做小白兔唱片，那是我最早开始
接触大量的国内外的独立音乐的地方，这样子。那个时候还是被称为地下音乐的年代，这样跟现在的氛围差非常的多。对，所以我在那样子的环境底下，我开始慢慢的摸索什么是创作，那什么是就是我所处在的这个环境是一个什么样子的地方，这里有什么样的文化等等的。那逐渐的，到2011年的时候，我。前面都在演戏，然后到2011年的时候，我拥有了第一张自己的个人专辑，叫做《海王星》。从那之后，大家开始慢慢认识郑怡农是一个音乐人。那接下来我就写各式各样的歌，中间组了一个团叫猛虎巧克力，然后又出了两张团专辑之后，2017年又回到个人的身份。那一路到现在，总共累积了4张个人的专辑，还有很多的单曲，那还有2张乐团的专辑，这样子。大家如果有兴趣的话，可以去搜寻来听听看。就大概可以了解你们今天听到的这个人是他在做什么样的音乐，这样子。那刚刚讲到的台语专辑呢，就是那张专辑叫做《水逆》，然后是我第一次尝试做一个很明确的语种的跨越。在此之前其实我有写过台语歌，但是可能是 for 戏剧，然后到后来开始觉得好像这是一件非常有趣的事，因为我跟这个语言之间产生了一些就是很新奇的，就是我好像重新在探索一种表达的方式，这样子。那我对于这些事情是非常热切的，所以陆陆续续的我出了一些台语歌在我的专辑里面。那到了2022年的时候，终于发行了第一张全台语专辑，叫《水逆》，这样子。那个时候还是抱持着一个实验的心情，但是我找到了一个脉络，那个脉络就是水逆的第一首歌叫做《人如何学会语言》，它是取材自作家吴明义老师的作品。那我就是稍微分享一下这个故事，就是《人如何学会语言》这个故事是在说有一个自闭症的少年，他从小他跟外界是隔绝的，但是他非常喜欢鸟的声音。那他长大之后呢，他就很努力的变成了一个鸟语研究员。他每天就是在山里面那个叫什么，就是取样鸟的声音，然后进行分析，就是让他很快乐，这样子。但是这个世界上最了解他的人就是他的母亲。他的母亲是当他是一座孤岛的时候会跟他讲说，你是一座美丽的孤岛的那个人。母亲有一天生病过世了，所以少年他去奔丧，奔丧完之后他自己也生了一场病，然后他就听不见了。所以这个少年，这个热爱鸟的声音的鸟语研究员，他再也听不到鸟的声音了。他沉寂了一段时间，一直到有一天他加入了手语社。这件事情很有趣，就是一个自闭症的少年，他就是这样子隔绝这个世界，在自己的核心里面漫长的岁月。可是有一天当他真的完完全全的就是连他最后的连结都消失的时候，他产生了一个新的渴望，所以他去加入了手语社，这样子。在手语社里面他第一次交了朋友，他就在想，我好想要把鸟的声音分享给朋友知道，所以他就开始用手语试图的表达鸟语是什么。那最后这个文章的结尾就是他们非常非常快乐的一群人，很热烈的用手语在表达鸟语。我在看了这篇文章之后，我找到了我写这一整张全台语专辑的核心概念，以及我为什么要写它，就是语言这件事情它是一个多么神奇的东西，就是我们这么渴望的使用语言去与人交流，那个渴望是来自于人很核心很根本的对于分享，对于连结，对于理解彼此的渴望。那因此水逆是一张从头到尾在讲沟通是什么的作品。那沟通有各式各样的面向，有卡住的时候，有过不了关的时候，但是也有很美好的时候，然后有很冲击的时候，有很旁观的，很热烈的等等的。那希望可以在《水逆》这张全台语专辑里面去呈现这个东西，这样子。所以当初是带着这个概念去把这张作品完成的。
这样。那当然我没有要说完全没有想到也不是啦，就是但是我一开始在做的时候，那是逐步逐步的去理解到语言的重量在这张专辑里面，就是我原来想要传达这个语言的重量，以及这个重量会带来什么样子的，在后续我要面对更多的讨论这样子。对，那但是这对我来讲是非常非常重要的一段旅程。我现在在做我的下一张个人专辑，那它也会是一张全台语专辑，然后应该会是在明年的时候大家可以听见这样。但是这一张就跟水逆又很不一样了，就是第一点是我觉得哇，我自己知道我已经跨越了一些东西，然后我有了很大的进步。那除此之外呢，我的概念性是一张比一张的强烈，从语言到下一个是什么呢，就是我要再讨论一个更核心的人的东西，然后这个东西又要跟台语这个东西做连结，这样。以上这些概念，我光是在台湾要在各式各样的讲唱跟大家分享这件事情，或者是我今天要去广播电台，我今天要去接受各式各样的采访的时候，我都在很努力的传达这个概念，然后希望大家在看到这些文章或是听到这个广播，然后在听到这个音乐的时候，可以因此而对于台语这个东西，以及为什么我这个世代的人，我原本一开始的时候我都是在做华语专辑，到有一天开始做台语专辑，这个脉络是怎么产生的，然后想要紧紧抓住的东西跟想要分享的东西是什么。我光是在台湾要讲这件事情，我就花了很多很多很多的时间去理清我的脉络，然后中间也有过表达不清楚的时候啊等等，一而再再而三的反复反复的，到现在它可以变成一个比较完整的论述这样子。那现在我要把这套东西带去国外的时候该怎么办呢？这其实就是我今天想要跟大家分享的东西这样子。在刚刚我前面讲述的这些就是我的经历，那就是其实这个东西是慢慢慢慢的在让我理解，就是我这个人身为一个舞台上的人，我的核心到底是什么东西。我希望我今天的文字内容有足够的丰富度，这样。我的关于我其实我很常在外面的时候，在一些比较创作型的讲座，就是要去跟大家分享什么是创作，以及怎么创作，怎么成为一个创作人等等的。因为就可能我混比较久，所以现在大家还蛮爱听我讲这件事情的。尤其是年轻一些学校就是很爱邀请我去讲这样子。那我在讲到这件事情的时候，有一个东西我真的很难去跟大家解释，但是一个最到了我这个年纪，我今年37岁这样子，就不算很小这样，到了我这个年纪之后可能要面对的一个新的思维，就是大家可能想象的创作都是从自我抒发开始这样子，那我以前也是这样子开始的，可是到了现在这个阶段，我在写每一首歌，或是我在每一次的初级的时候，我今天来到这个讲座，我明天去到一个访问，我明天晚上要表演，我最近在排练舞台剧，我的舞台剧的内容跟我的跟我的家里的女性长辈的故事是有关联的，这个等一下再跟大家介绍。然后这个开发的过程，我一步一步我都去参与，我都去讨论，都去提供我的想法，甚至是精雕细琢的希望这些内容可以符合郑怡农这个艺人想要传达的价值观。这个是到了现在这个阶段我这个创作人正在面对的事情，那它当然会导致比较缺乏自由，可是我目前为止享受这件事情，并且我觉得如果我可以把它做好的话，如果我真的可以对一些事情有一些帮助，就是有帮到一些忙的话，那我会很感激我的创作带我走到这里这样子。对，所以现在的阶段就是会导致我连在思考表演的时候，我今天要出国表演的时候，我想的都不仅仅是我今天要出国表演咯这样，或是我要去累积国外的听众咯这样，而是我要
大家要认识一个台湾的音乐人，一个创作者，有什么面向可以认识？这样子。好，那，直接跳下一张好了。这个就是我接下来要跟大家分享的关于这趟旅程。首先，我在去年底的时候去了一趟日本。那日本我去了两个城市，一开始我先去了松本市。松本市是一个比较相对乡下的地方，非常的清幽，非常的缓慢，好像时间没有在动一样的地方，很漂亮，超级漂亮，每天那个天空都是粉红色的，然后人都淡淡的，就是整个步调，我不知道，我觉得我去到一个很奇幻的国度这样子。那边有一个小小的 live house， 那个 live house 的座位就是甚至是一些旧的电影椅做成的。那一场演出就是相对规模比较小，大概总共的人数差不多30人左右这样子。从那个东西开始暖身，因为接下来下一场就到东京，东京是另外一件事情，就是满的啊，很巨这样。对，可是从松本市开始，我第一次尝试了一件事，就是我准备了一段 talking， 这段 talking 是全日文的，然后我的内容是，我在跟大家讲解，台湾人在面对，我们这一辈的年轻人，我们正在面对，就是台湾其实有很多很多的语言，然后但是跟明明应该跟我们的文化很近的语言，我们却不知道怎么使用它，所以我现在开始在我的歌里面使用它，然后这些歌，就是其中一首歌在讲的是沟通。然后我的接下来的第一首歌就会是《人如何学会语言》，就是我刚刚跟大家讲的这个故事的这首歌这样子。所以我准备了一段内容是长这样一个很严肃的、很完整的、有属于我自己的文化论述。虽然还是没有办法到很困难，没办法到挖得很深，可是起码它是一个很不错的开头的全日文的 talking。然后我练习这个 talking 练习了一个月，就是刚好我有朋友。因为其实我们在产业里面有蛮多人是，就是有些 promoter 啊什么的，大家其实都要走访世界各地，所以有语言的专长的人是很蛮多的这样子，所以我就是请，然后刚好我又有学过50音，所以我就是请朋友帮我把它全部写出来，然后我可以看得懂平假名，所以我就是直接把整段背起来这样子。然后我还准备了一个是松本市的版本，一个是东京的版本，两个打招呼的方式可能会有点不一样这样。那在我讲完这一整串日文的介绍之后呢，接下来我就会唱第一首歌是《人如何学会语言》，然后接下来就会是好就是几首台语的歌曲这样。然后中间在开始我就会跟大家介绍说，那接下来是华语的歌曲，然后华语的歌曲跟台语的歌曲可能会有什么样的不一样这样子。那这个部分可能就是开始用英文去讲这样，就是因为没有办法背这么多。但是我觉得用日文讲这个东西，为什么我需要一直强调它，因为这是有意识的在这么做的，就是当我今天要去讲语言的重要性的时候，我必须要做这个示范，我要示范给今天在场的所有的人知道，哦，今天有一个 artist 来了，他是一个很在乎语言的文化脉络的人，这样，然后他是一个台湾人，这件事情，这个资讯很重要，很重要，很重要，这样子，所以我用一个很实际的做法去呈现这个东西，这样。那，喝口水啊。香港跟新马就是另外一个有趣的题了，因为其实底下都是华人嘛，所以我们的沟通相对来讲就是完全没有什么障碍。但是，在沟通到台语这个部分的时候，这个经验真的很酷，就是我到现在还一直在思考这件事情，就是。这两次是我在我自己的专场上，那我的歌就比较多嘛，然后
可能排的，因为就不是只有我一个人自弹自唱的，是我有带了一个我的制作人，他同时也是我的音乐总监跟我的乐手，所以还会在现场做一些就是 DJ 的配置加上 keyboard， 所以在这些地方的演出就会比较电，然后比较有节奏感这样子，那我就可以在台上进行一些比较就是如宛如演唱会一般的互动这样子，所以那个讲话的氛围就不能是这么知性的，它就要比较娱乐这样。然后我就在想怎么办，我到底要怎么样去跟大家传达语言这件事。然后就在我还没有想清楚，就是我还在摸索该怎么做的时候，还在感觉现场的观众应该怎么样的时候，我唱到差不多第三、第四首歌，有一首歌叫做《给阿罗喝都不会停》，就是我的聆听率蛮高的一首台语歌，我跟饶舌歌手陈先进合作，对。然后全场的人就开始大合唱，可是现场的人是就是新加坡人、马来西亚人、香港人，还有对一些中国人，一些来自各式各样的城市的人，这样我很惊讶，我就想说为什么，就是大家为什么会唱这个东西。然后在结束之后，在签唱会的时候呢，他们就很兴奋很兴奋的跑来跟我说，伊诺，因为你的关系，我很认真的了解台语这个语言，我们这边称呼为闽南语，但总之我真的很认真的了解，然后这是我学会唱的第一首台语歌，这样他们很得意的告诉我这件事。我在当下觉得非常非常的那个气氛非常的动人，音乐是桥梁这件事情它很自然的成立了，在我经过这么多年的努力之后，他用一个很实际的方式体现了这样子，对。所以这几场演出获得的那个能量，以及就是让我在语言耕耘上面的自信心是增加了很多的，就是我是真的受到很大很大的鼓励这样子，对。然后比较近期的呢，就是在今年一个月前，我去韩国演出了，这样子。那韩国的演出，它是一个艺术季的概念。然后我那天一起演出的artist 是一个叫李龙的歌手。他在韩国他是一个很酷的存在。那我为什么要特别介绍这个人呢？就是大家可以就之后可以去搜寻他的龙，就是三点水，然后龙 dragon 龙这样。然后他在韩国的艺文圈算是非常就是蛮代表性的人物。那我们接下来会一起合唱一首，我们会一起合作一首歌，他会应该不会很久之后让大家听见这样子。然后这应该会是全球第一首台语跟韩文合作的歌曲，对，所以这就是我在做的这件事情的，就又跨出去了一步，就是当我决定我要第一次跟国外的歌手合作的时候，我要做的事情是用台语去做它，这样，对，那所以我们在韩国的时候就是有第一次合唱了这首歌，只是它是 acoustic 的版本，然后之后呢大家就可以听到比较完整编曲的版本这样子。那天的演出很有趣，因为我有点来不及真的好好的就是把韩文的 talking 学好，就是我没有办法讲到这么深的东西，但是我还是有准备，我还是准备了一段，就是很简单的打招呼，然后稍微开个玩笑，还有就是有讲了一下说哦，就是今天会有台语歌这样子，对。那讲完之后呢，接下来就开始有一个翻译的段落，然后我开始唱歌了。在我开始唱歌的时候呢，就出现了字幕的翻译这样子。那场演出呢，韩国歌手在唱的时候会出现中文的翻译，然后在我演唱的时候会出现韩文的翻译。其实它应该是并行的，就这样两条。然后那个很就是很像我们在看电影，直接有字幕，所以那个冲击是蛮剧烈的。就是你在听到哦，原来这句话是这个意思，然后他是用这样子的方式在唱的那个冲击很，
这也让我意识到了 文字的重要性，所以在也许在未来，就是我在其他，就是如果有机会再出国表演的时候，我应该就会自己主动的做这件事情，我应该就会把我全部的歌词都翻译出来这样子，因为那个效果真的太好了，这样，尤其是台语歌的时候，因为那个语。就是那个词汇的感觉跟华文是有一些差距的，所以它带来了很有趣的文化交流。在那场演出结束之后，我们去吃饭，然后所有的人都在问我，台湾是一个什么样的地方？为什么可以有这样子的创作？台湾的语言是怎么回事？然后有机会的话，真想去台湾看看。这样子就是在现场，各式各样的创作人，还有各式各样的幕后工作者。非常愉快的一次经验，这样，所以就请大家期待接下来这个全球首第一首那个韩文加台语的作品，我真心觉得蛮屌的。半个小时真的好喘哦，啊，在接下来就是一些小小的有趣的分享啦，就是因为主要我现在其实我有一间自己的公司叫做边走边听有限公司，是在去年的时候我开了。那自己身为艺人又开公司，其实是有很棒的地方，因为你可以自己掌控所有露出的资讯，就是。所以我现在完全为自己负责任了，就是我不能再有就是说什么。就这件事情没有沟通好，或者干嘛？没有没有，就是全部都我就是得要让他沟通好，这样对。那另外是说，我就要面对很多，比如说报表啊什么的，就一些很本来 artist 应该不需要面对的东西。然后我也去逐渐的了解到说，哦，原来我做这件事情花这么多钱啊之类的。然后但还是想做，那该怎么办啊？这样就是你要去面对这些事，这样。对，那同时呢，这个身份带给我了一个有趣的的经验，就是说，当我今天出国去跟大家交流的时候，在我们演出完，今天跟其他国家的幕前幕后的团队，就是可能是办表演的团队，或者是媒体，或者是就是其他的 artist 的时候，我们可以交流的东西不仅仅是创作本身，还有。我们的产业现在是什么状况？台湾现在的处境为什么可以独立跟主流的分界越来越靠近呢？这件事情是怎么发生的？然后台湾的音乐人现在在想什么？面对的困难是什么？或者是好的地方是什么？我们的市场现在欢迎大家的东西是什么？等等的，我变得更有底气可以去讲这个东西了，因为我真的了解，这样对。所以这是另外一件让我快乐的事情，因为我发现我真的蛮爱这个产业的，就是如果可以的话，可以帮到这个忙是蛮开心的，这样对。那当然就是世界各地的风俗民情是很不一样的，所以你在世界各地，就比如说我们去日本，当然就要面对他们严谨的态度，但是同时在这个严谨之中又有很可爱的喝了一点酒之后跑出来的面相等等的。然后我们今天去新马那边的文化，那边需要注意的规则，我今天在台上能讲不能讲的话，我今天去香港团队是一个就是以前在做那种超巨大主流演唱会的团队，所以他们的视觉超爆猛烈，然后他们的导演是那种就是很非常非常有经验的导演，那他们的思维又是什么？那我也会希望接下来未来，我可以把这样的思维带到台湾来，跟台湾的就是我们自己业界的人，或者是甚至是听众分享等等的。对，那像韩国的话，哦，韩国现在的独立音乐还在，就是他们是相对就是比较辛苦的。那台湾的我们可以帮上什么忙？尤其像今天，比如说像李龙，我们是他的朋友，那就是希望接下来在台湾，他接下来有一系列的演出机会，希望有更多人可以听到他的演出，或是听到他的歌。大家可以密切注意啦，接下来你们会蛮常看到李龙的消息的。对，那我剩两分钟，所以呢，再次感谢大家，就是今天希望在这个很赶的时间之内，我有提供充足丰富的资讯。那如果想要知道，更多就是不管是我的创作，或者是接下来就是有各式各样
比如说像我刚刚介绍的李龙等等的，就是欢迎大家搜寻或是私讯我，或者是 follow 我的 IG 等等的。然后另外在最后，那我就迅速的跟大家分享一下，就是我现在在排舞台剧，就是接下来是一个宣传的时间，就是这个舞台剧叫做《你歌》，它就是女部的你，它是你的歌的意思，然后同时也是你歌伴唱带的意思。那这个舞台剧呢，是取材自我的外婆跟我的阿嬷的故事，把这两个角色结合在一起，他们的人生有一些 很相似的地方，但是 最后长出了很不一样的 面貌这样子。然后在这里面有大量的台语歌、台语老歌、劲歌，然后可是我会用一个当代人的角度去重新演绎，但是同时呢，这个戏又是它就是一个一时难以解释的穿越时空的女性对话的跟土地相连接，希望借由歌声以及希望借由女性的力量去跟大家讲述台湾这块土地上面曾经发生过的事情，以及为什么我们现在是现在的我们，这样子的一出戏。然后我只能说真的超级好看，因为我一整排第二次了，就是没在骗你们的啦，就是去买票啦，就这样。哦，然后 by the way， 就是我们这出演完之后，我们在空总，然后我们这出演完之后就会是西文的戏，就是他们的那个武穆大学，所以主题也有一点点像，我们应该都会很好看，这样子就是推荐给大家。以上，我是郑怡农，谢谢大家。